藏在。我的心情又像樽盖等未揭开，嘴巴却在仰青苔，人潮内越文静越变得不受理睬，自己要搞出意外，像突然地高歌，任何地方也张开四面台，最最闪的三分十分感慨，有人来白痴要记住插袋，你怎么又话题让我夸？做大鱼捞金。